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燕蓉老师。那么今天是6月28号，那么燕蓉跟大家前面所预告的云豹以及这个龙德，果然连续大飙。那今天重点不是在这个地方跟你说我自己多厉害，重点是在于这两档股票的选股逻辑。我们选到了一档叫做复制了云豹的大飙模式，这档股票叫云豹第二。云豹第二目标有70%。重点是这一档股票你必须要拥有。那么今天是最后一天分享了，欢迎大家加 LINE 进来留言6869加上电话，或者是6869加上 LINE ID 来跟上燕蓉的行列哦。欢迎收看股市 A 指标，我是燕蓉老师。那么台股在今天果然如同燕蓉老师的预期啊，出现了这个反弹的这个态势哦。那在今天节目一开始呢，燕蓉想要跟各位投资朋友们结个缘哦。如何结缘呢？欢迎大家透过这个赖 ID 小老鼠小 A 178写下来哦，或者是刷这个 QR code，拿起手机打开赖当中的行动条码来刷这个 QR code，来跟燕蓉老师做结缘哦。那结缘有什么好处呢？当你加赖进来呢，小老鼠小 A 178加进来之后呢，如果你有留贴图，像燕蓉在6月20号所分享的这个标股哦，那么6753的龙德，您就可以直接看得到。直接看得到，同时呢，将来很多很多的标股呢，你都会不定期都看得到。所以呢，欢迎大家来跟燕蓉老师结缘，小老鼠小 A 178，或者是刷 QR code 进来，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做一个这个留言的动作哦，做一个贴图的动作。也欢迎大家订阅燕蓉的影片，按赞、分享、打开小铃铛哦。好，我想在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大盘的部分哦。下周会变盘向上吗？我认为答案是肯定的。那这个答案肯定的同时呢，在这个地方啊，主要是什么？主要是要来跟大家分享这个逻辑，就是红 K 覆盖黑 K， 红 K 覆盖黑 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造成什么？造成整个逻辑上呢，短线有一个转强的迹象，同时 RSI 回撤到前低附近。那这个是五月底之前的一个低点嘛，主力成本线由负的翻正，主力成本线由负的翻正，所以呢，这个地方啊出现了什么？出现了一个有机会在下周变盘的这个现象。所以下周一呢，留意如果22970站稳的话呢，将有续攻击的机会，将有续攻击的机会。所以呢，当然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哦。那如果说你希望可以天天得到每天大盘的高点或者是低点的一个区间，我在我每天的 LINE 当中都会做分享，也欢迎大家加 LINE 进来，加 LINE 进来留贴图，好，那么你就可以每天看得到像这样子的一个关键提醒。好，那当然热门股方面来跟大家分享哦，台积电的部分哦，跟鸿海的部分相同的现象，都是 A 指标数据创高点， A 指标数据创高点， RSI 创高点， RSI 创高点，对不对？就这个逻辑概念。所以呢，后续上后面还有高点可期。如果你想了解台积电以及鸿海下一个买点的朋友们，也欢迎大家加 LINE 进来留言2330+1，或者是2317+1，就可以得到关键提醒的买点哦。好，那么当然热门股方面，当然最热的就是什么？就是 ETF 的股票。ETF 的股票呢，在这个地方啊，那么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00878这个走势。还记得我在6月26号在坐在这个位置上跟大家所做的分享有没有？我说可以买一点嘛，哎，果然上涨了，对不对？那当然包括在940也告诉大家说，哎，连续的下影线哦，可以买一点哦，哎，果然开始做一个止跌回稳上去了哦。那现在这个股票的看法上哦，我认为啊，其实主力成本线这个位置来看哦，那么其实还是在低点区，还在低点区，包括这个00940也是一样，都还是在低点区。所以呢，当然重点的部分是上涨嘛，那上涨就是找卖点嘛，对不对？那00878的卖点在哪里？当然 A 指标数据拉到这里嘛，就是一个卖点。那00940的卖点在哪里？将来进入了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主力成本线由正的翻覆的，好，由正的翻覆的，它就会出现什么卖点。所以呢，你想了解00878或者是00940的买卖点的朋友们，欢迎加 LINE 进来留言878+1，
或者是9401，下礼拜一早上7点钟的 LINE 你就看得到哦。好，那当然最重点是940的最标成分股，00940的最标成分股哦，目标有50%。今天只要加 LINE 进来留言940+2，就可以免费来做一个索取。那当然，这档股票 A 指标数据0.19创新高，股价在低位接，那么目标有50%的空间。欢迎大家现在加 LINE 进来940+2，就可以免费来做一个索取。好，那当然，如果你想要自己操作这个云豹的啊，云豹的话呢，跟你预告完之后呢，果然连续大飙嘛。但重点不在云豹，重点在云豹第二，云豹第二目标有70%。那么云豹第二它复制的是什么？是像一灯一样，像讯星一样。那么在5天到10天的时间，它就有差不多有50%到70%的空间。当然最重点是要资金翻倍啦，资金翻倍最重点。像所罗门5月5号的一个预告，像昆盈这个是4月19到4月22的预告，当然包括尼德科操纵4月6号的预告，光盛也是在这个我的 LINE 当中所做的预告啊。所以呢，重点是像这样子一个月不到的时间就有资金翻倍的机会，就在于这档云豹第二，目标有70%，今天最后一天分享喽，欢迎大家现在加 LINE 进来留言6869加上电话，或者是6869加上 LINE ID 就可以直接把云豹第二带回去哦。好，所以您加 LINE 了吗？如果还没有加 LINE 的请记得加 LINE 进来，如果你早点加 LINE 进来留贴图的，那么彦蓉老师呢在这个6月20号呢所做的一个分享哦，那么6753的龙德，那么连续四个长红涨停，你就看得到，你就看得到。那将来也会不定期分享标股，所以还没有加 LINE 的现在加 LINE 进来留贴图，或者是已经加 LINE 的记得加 LINE 进来留贴图来跟上哦。好，那么当然包括在这个云豹的部分哦，那么要告诉大家的是一个续航力，除了像龙德这样的一个速度，也有像云豹的这样的一个续航力。所以今天的云豹第二啊，就是要复制像云豹像这样一段时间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就有 90% 的一个续航力。好，那我想当然重点的部分哦，那么彦蓉老师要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最近的哦，我们的预告跟操作嘛。那当然包括在鸿海的部分是 GB200 伺服器代工跟交换器的一个族群嘛。那今天彦蓉老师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整个这个云豹这个鸿海的部分哦，106块所做的一个提醒。那么在去年106，那么在今年140出掉，然后呢在第二趟操作是在166167买进，然后呢在这个185附近呢做一个出场。那接着呢在最近187又提醒买进，那接着涨了217，一共三次的操作，好，没有输过钱，都是赢钱的啊。加币企也是一样，操作三趟也都是赢钱，代表什么？我的胜率是100%。你相信不相信我一点都不在乎，但是重点是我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好，因为人在看嘛，好，天在看，地在看嘛，好，那么天知地知嘛，你知我知，主管机关都知道嘛，对不对？所以呢包括加币企的部分哦，那么在这个地方是162买进嘛，涨到204这一段有一段是持有，那另外一段是当冲嘛。那么这几天天天邀请你嘛，181买的，181买的，今天来到202了，202.5了，是不是？是不是证明彦蓉老师的胜率真的非常高？所以我说过了哦，那当然今天我这个临时起意哦，那么来邀请十位见证者，来邀请十位见证者。那十位见证者当中的话呢，如果你在我的 LINE 里面留言哦，你要成为我的见证者，好，那么我就直接怎么样，就直接加2个月给你，好不好？我只开放10个名额哦。好，那我想重点是什么？云豹第二一样，它涨幅会超过鸿海，远远的超过这个加币企，它一定会狂飙。那目标是在 70% 以上，好，目标 70% 以上。那么彦蓉老师最后的分享，最后的分享，把握这个机会来跟上。好，那另外来跟大家分享几档股票的说明哦，包括3081的联雅，那联雅的部分是细光子的概念股哦，那么是磊晶片，第一季是-0.44，好，-0.44哦。那一档股票大标都是转机形象，从负的翻正的才是一个真正大标的时刻。那当然今天不是第一次讲，在这个区块130到140天天讲哦，涨到177，那接下来是要走什么？走主升段，走主升段 RSI 有创新高哦，好，所以这个股票还有机会。如果你想了解3081联雅的买点的朋友们，欢迎加 LINE 进来留言3081+1，
好，那么做一个索取。那另外就是这个6213的联茂啊，因为这个地方的一个套牢区哦，所以这两天它比较慢一点。那事实上还是一个多方的格局。如果你对6213的联茂有兴趣的朋友们，欢迎加赖进来留言6213+1。好，来做一个索取。那另外就是这个6197的加必奇哦，加必奇的话呢，在这个地方哦，在这个地方的话呢，操作三趟嘛，那主要是整个 A 指标数据的创高嘛，每一次的转折出现都买嘛，好，每一次转折出现都买嘛。那在最近是这个天天跟你邀请嘛，有没有181买？今天来到2020，应该是多少？2022.5嘛。好，那我想。就不用再看那么多的哈。亚力的部分也是一样，它是强韧电网，强韧电网是风电的族群。那我觉得这不要追高，你回撤下来，回撤下来，在这个关键区域的时候呢，我跟你提醒的价位，你来做一个买进，因为这个是很明显，这是一个众多的格局。那短线呢，回撤还是有一个机会点存在的，欢迎大家加赖进来，那么留言哦，1514+1来做一个索取哦。好，那当然重点不是这个云豹本尊呐、啊。云豹的话呢，它其实像这个尼德科操纵，像所罗门，像昆研一样，在一个月内资金翻倍，像光盛一样，这个一点都不稀奇啊。每一档股票都是跟你做过预告的，所以现在重点就是这个逻辑观念选出来的云豹第二目标有 70%， 目标有 70% 以上。今天最后一天分享哦，欢迎加赖进来留言6869加电话6869加赖 ID 来跟上彦荣老师的行列。您加赖了吗？如果还没有加赖，记得加赖留贴图。那么像龙德6月20号，只要你有加赖留贴图的，你就看得到这三只涨停板是你的。好，还没有加赖的，赶快加赖留贴图；已经加赖的，记得留贴图进来。好，也欢迎大家啊，感谢大家的收看。那么订阅我的影片，按赞、分享、打开小铃铛哦。时间的关系，进行到这，预祝操作顺利，谢谢，拜拜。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